这是 Boss 新出的2个配斗。其实我刚刚转了一下，其实我感觉它用的料，穿起来手感其实不错。那我个人也是 Boss 的爱用者啊，那现在也是蛮多人喜欢这样类型的扩音，那它也代表着 Boss 一直以来一个非常优良的历史。我们现在就看到有帅哥在试，我们来看一下。